北京时间3月11号下午5点，39只白天鹅停留在颐和园昆明谷西堤的冰封桥附近。今天拍摄白天鹅所采用的设备是按中央电视台多机位多角度的标准配置，6台佳能 R1， 1台佳能 R5 二代，采用的镜头组分群是佳能 2F1200定焦、佳能 2F600定焦、佳能 2F85 1.4、佳能 2F100 300横定 2.8、佳能70 200、佳能100 400和佳能100 500来拍摄白天鹅亮灯起飞。